过节吗？你俩星星过节？他过节啊？节日快乐，老嫂子。星星过节。宝贝，宝贝，你在干什么？啊？我在抽寂寞。抽寂寞。我以为我这辈子不会再吸二手烟。哎，这么大烟味谁抽的？烦死了！不是我。妈，我哥中午吃的吃的牛肉。你吃不吃啊？星星为什么这么沉默？因为这不是我在播嘛，星星沉默也是正常。因为中间有一点点糊。没事。妈，你在弄什么？啊？那你帮我多放点酱油。多放点酱油，然后。我以为他说不吃呢。我要吃的话，我再炒个豆腐，你俩之间下午饭吃了。行。哎，你不用讨厌我们，宝贝，我们不是臭情侣，你都凑合过呗，还能离怎么的？你真行，你真损。补一下。你他妈才是网黄呢！那个狗子71，你全家都是网黄。我是你爹。你叫爸爸来。臭傻。你不要在直播间辱骂他人。不行，我戴帽子也觉得好热，但是我头发很丑。我带我去洗头。去哪洗头？啊，家里。哦。哎，你洗完头用了我那个吧，那个精油吧，你闻闻那个头发味儿，你闻一下。好香。对，就是这个味儿，你闻一下这个。它就是改善你的头皮，滋润你的头皮，就是把它放一点，然后弄。好香。新的鼻子打的，它长了个痘子，被它抠破了，然后它的疤它就一直抠破了，然后就结果导致现在就变成这样了，手气儿。咱妈做饭了吗？咱妈做饭了，我中午已经吃了。这做的是晚饭。那待会吃了晚饭咱们出去吧。去不？咱妈做的饭吃和不吃都应该饱不了，就做了一个那个炒豆腐，然后炒土豆丝和炒豆腐。过节我过节你别这么。我不亲。不亲，算了。我还记得咱们第一次来成都，去买那个，问老板有没有大葱炒豆腐，老板说我们这里只有麻婆豆腐。然后我俩说啥？说你就是把那个豆腐放葱炒一下就行，很简单。然后老板把那个麻婆豆腐给我们端上来，没有放辣椒。他用的是麻婆豆腐里的那种豆腐，嫩豆腐是吧？然后咱们吃的都是老豆腐。他们这边好像不吃大葱嘛？你像我们吃大葱炒豆腐，基本上都会吃大葱，就是会把这个大葱都吃掉。这不是午饭，这是我的晚饭。这是我的下午茶。星星没有幸福肥，星星现在瘦很多，而且他特别自律，他今天跑了1个小时的步，对吧？65分，65分钟。65分钟，1个小时05分钟。好的，谢谢姐。跑步65分钟，然后，举铁举了半个小时。对，那可能就是角度的问题。星星还是喜欢短头发，人嘛，还是要适合自己嘛。我想剃秃子。光头。有一种 model， 很瘦，然后剃着秃子，圆寸，然后看人的时候。那你就变成那个很酷。可是他看人的时候再那样，他也是有眼的。你刚刚就眯成眼起来了。对啊，你的眼大一点，然后就是要这样眯。眼大一点。就是模特眼，就是不是这样，是。你把我想象成那种很瘦的。你知道你刚刚是什么样吗？很骨感。我给你看你刚刚什么样，你看。
你看，再来一个。吃饱了？啊，来吃这个。没吃饱，我都不吃主食。可以盛碗粥吧？不好。糙米粥。我吃一口，还挺香的。你吃不吃？然后芹菜什么？你吃的话，给你拿双筷子。不吃。刚我今天想喝水。妈不是有糙米粥吗？妈，她要喝粥，她要喝薄的。没有熟的。这是下午茶吗？对，别人下午茶都是吃点心什么，我们是吃培根。下午茶吃了炒豆腐和炒土豆，还有这个培根大肉棒。你哼哼什么？尊贵的王子殿下，尊贵的山东王子殿下的精致下午茶，大葱炒豆腐。那还不如尊贵的徐州王子，连培根都吃不上。我是不想吃，我不是吃不上。吃的都是早上剩菜。剩菜不让吃。那是因为我在减肥，所以早上没吃。5成饱。6成饱。怎么了？咱是吃了那个，咱是喝了那个水以后顶了1成吗？现在有6成半到7成之间。哎呀，吃完了。吃饱了啊？吃完了。那个培根你再给他切点吧，他吃完了。我吃完了，我不吃了，不吃了。吃了，给你的粥。我不要这个，我就喝这个。对不起，你在直播呢，忘了。没事啊。那我可就唱了。有缘千里来相会，无缘对面手难牵。10年晓得同船渡。妈妈真温柔。我们家我最温柔。不见得吧？啊？什么？我说不见得吧。咱们家谁最温柔？我最温柔了。你对什么阴柔？哎呀，播一会儿咱们出门吧。好啊。你带我去哪玩？我带你去打麻将。好呀，赶紧找人去。行吗？行。今天可喜欢打麻将了。你不喜欢吗？我喜欢你喜欢的东西。你是鸡。你是鸡。需不需要我把你骂？不需要，你就在你自己的号上骂就好了。你在你自己的号上就乖的。我没有啊，我自己的号我根本看不到他，因为他在骂我第1句的时候就被那个薇薇安姐姐拉黑了，然后我根本就看不到他骂我，就没有人骂我，有的话就瞬间就拉黑了，所以我都看不到。为啥昨天我还看到了？真的假的？我都没看到，你下次一定要告诉我，我骂死他。我们俩没有，我们俩是柏拉图，我们俩没有接过吻。昨天光顾截图了，昨天魏姐妹，家人们多少个赞了？我第一个视频有多少个赞了？帮我看一下，谢谢大家。我下一个视频就想分享一些男生用的香水啊之类的，然后就是有平价的，也有稍微贵一点的，都会有。然后如果到时候大家有需要的话，可以看一看。
快到夏天了，男生嘛，运动总是要出汗呀，可以喷喷香水。香臭的。香臭。我记得以前在宿舍的时候，然后有一个小胖子，他的脚很臭，然后你在宿舍的时候，你什么时候在宿舍？我们在。你不是没读过书吗？跳水。然后然后他就买了一瓶香水 ，Six God， 买了一瓶香水，然后他喷他的鞋子还有袜子，就是那股又香又臭的那个味道，就是搅和在一起，更难闻。是不是有一种榴莲味儿？反正就是更难闻。然后那个真的是，我到现在都能记得他当时的那个很尴尬又囧的那个样子。他就用手在那里扇，因为他很老实嘛，胖胖的，特别老实。今晚直播我们附乳糖酸水。干嘛？又困了。星星为什么每次现在吃完饭就困呢？吃完饭感觉他的血全都到胃里去了，脑子里是一点儿都没有。就感觉就像是那种，就一下子就是血全都攻到胃里去了，就好困好困。也没吃多少呀，差不多得吃了个8成饱，8、9成吧。我吃了7成。7成，如果按星星之前的饭量来说，他也就吃了个2成饱。现在把胃饿小了。咋了？抱枕。我要一个抱枕。要睡多久啊？1分钟。1分钟。行。谢谢关注，谢谢大家关注，谢谢。是星星，他的账号叫星星日记，大家可以关注一下，谢谢大家。直播我睡觉了，我要打呼噜，你叫我。好。你要打呼噜都不用我叫你。好像整个世界都安静。说要不要拿件外套给星星盖一下？不用，我们家特别热，就是可能别人家都关地暖了，然后我们家现在还开着地暖呢，这里才叫星星日记。我能听见你叫我名字。我能听见你叫我名字。他叫胖星。中午不喝了？啊？中午不喝了？不喝了。不喝了，早上请你了。他叫胖星。胖星。干了吗？哎。看这直播间好，两人都在睡觉。你困了你就睡了。我也睡，你也睡。我不困。咱去剪头发吧，你还睡呀？